全给我立地。居民溜着抗议的白布条，大声发出口号，希望当留下伫都市当中最后1千平的绿地。这应该是人行步道啊！阮若透早要出来散步，还是运动要行对啦。位伫北区中正路以及台湾路交叉路口的原美国学校旧址绿地，总面积大约3200平，依照各县市都市计划。其中1200平是商业区，负责建商已经动工进行清理，无事先跟当地居民沟通。市府主持线明会时阵，竟无遵守协议，要甲停车场起伫开湾路212项。毕竟它那个出入口在那边是有关于行人进出公园，攸关的行人用路的安全，而且我们社区里面真的是长辈居多啦。如果袂当互这个所在欢迎啊，敢若有迫害啊，无法度安全啊，起这栋大楼有啥物意义？建商完全无要插乡亲的诉求，连干部局嘛回复无收到协调公文。而且讲要甲文字围墙先做保护，结果是甲工程围窄先用起来施工，因此当地希望市府会当介入，正视这片绿地。霸王硬上弓就施工了，这不是太离谱了吗？所以我是希望政府一定要正视这个问题。另外，佮传出立委嘉良界服务处执行长董小文。防指控向建商索取资源，伊嘛特别做澄清。我绝对不可能，不然我退出我的政坛。互乡亲行伫危险的道路顶面，原本的生活嘛受到干扰。开发地方是好事，ยัง佮嘛爱顾虑当地实际状况，一定爱做好事先的沟通。台南新闻综合报道。